天才神枪手落地就是钢，嗨，我是米妮。注意了，注意了，光子开始卖萌了。前方黄色警告，今天早上10点，小黄鸭正式加入和平精英海岛地图。小黄鸭将会随机出现在 G 港、S 城、L 城、P 港、渔村其中一处地点附近的海域。与此同时，还会刷新一个神秘小黄鸭宝箱，和小黄鸭一起漂浮在海面上。为了能和大家一起快点看到小黄鸭，探索宝箱里面到底有什么物资，今天早上10点整，和平精英一更新，米妮就准时上线了。目标小黄鸭，冲呀！打开地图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上飞机之前，地图上就已经标记出小黄鸭的具体位置了。米妮，我今天早上跳了10几次伞，都没抢到小黄鸭宝箱。小黄鸭实在是太香了，每次降伞，大家都扎堆往这里跳，那个画面简直就是大型追星现场。这一把我落地 P 城车库，开着我的 A186 去追我的小黄鸭。一出门就看到了一台摩托车，摩托车才是海岛图最快的载具，果断换上摩托车，光速赶往小黄鸭。我果然是第一个抵达小黄鸭的人。一只大型小黄鸭带着一群小黄鸭仔仔，戴头盔，可可爱爱。宝箱里有 MK14 妹控，还有3级头、3级脚、消音器，物资就跟空投箱一样，等于开局就刷新了一个地图可见的空投箱。简单介绍完小黄鸭，接下来要尝试一个高难度的挑战。这一次我要用跳伞的方式降落在小黄鸭的头顶上。大家不要小看这个挑战，因为和平精英里的小黄鸭可是会移动的，并不是固定在原地的物体，而且鸭鸭的头是椭圆形的，对落地点要求非常高。经过几十次的降伞失败，我差点也要放弃了这个挑战。最后终于在一次的降伞中成功碰到了小黄鸭。把镜头静止，可以发现我的身体穿过了小黄鸭的3级头。难道因为小黄鸭是移动的物体，所以光子并不允许降落在上面吗？抱着对所有问题都要负责任的态度，我决定再试一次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这一局我没有多余的动作，准备垂直降落在小黄鸭的头顶，但是当我身体挨到小黄鸭的时候，却被慢慢的挤压开，并没有落地的动作。在移动中的小黄鸭因为头顶并不是一个平面，就没有办法触发落地动作，是无法站在上面的。所以粉丝宝宝们，你们舔到小黄鸭宝箱了吗？